哎，这个是桂竹笋哦，桂竹笋。哦，好像长得比较长一点点，就刚刚我们拿起来的哈，你看，桂竹笋的外形哈，就是我们像细长的三角形圆锥，那么有墨黑斑点哦，所以像那个斑点是自然的哦。那剥壳之后，它的笋肉是呈长条状的，那它的热量很低嘛，那纤维质也蛮够的，和少量的维他命 C 以及维他命 B1、B2 有助于我们的肠胃蠕动，同时它具有利尿作用哦。嗯，然后这个外壳它这样一点一点的是正常的吗？正常的，它就是这样子长出来，就是这样子哦。嘿，好像我们那个包粽子的那个叶，对，就是这个啊。我们就是嫩的话就是竹笋，你不踩它，它慢慢长高长高，它变成竹子，竹子剥落的时候变成长成型竹子，再剥落下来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包粽子。哦，就是这就是粽子，把它斗笠啊，粽子就是这个叶子这样子。也可以啦。对。那您帮我们剥剥看，它好，我们吃的桂竹笋不是长这样？对，我们就是这个是已经一片一片了，这是新鲜的，比较嫩的哈部分。然后就是你们在市面上看到的，就是已经穿烫好的了，所以你们没有看过原来的比较少，对，没有看过这样子。然后就是，对，老师剥，下次啊，应该有那个 DIY 啦，然后大家时刻来帮忙。然后就是新鲜是这样子，然后我们再去，好漂亮哦，烫煮熟以后，煮熟以后才是在市面上看到的。这样黄色的，所以很多人说竹笋是黄色的，怎么是这种颜色？是不是坏掉了？这样其实不是哈。这可以生吃吗？对，也可以啊，也可以早上采的，然后就是你就可以煮汤啊，炒凉拌都可以这样子。现在开始进行拔竹笋比赛，对。你看我的比较漂亮。我们有啊，这个季节是就是能够当贵族那个阿丽公主，我们这个叫阿丽嘛，阿丽公主要会剥桂竹笋。所以公主比赛里面有一个拔竹笋，有这个，对，你拔得越多，就你当选公主的几率越高，真的。所以啊，他可能已经淘汰了吧？对，我知道吗？淘汰啊！我这个合不合格呢？合格，但是没有选，没有选那个，没有选公主，啊，只选公主，对不起，没有。所以当过公主的人，那我就送给公主啊，送给你。哎，不错，感谢。当过公主的人，你去看她的这个地方哦，对，都长茧。对，真的，我说实在，剥竹笋剥的，不止剥这个，还有剥箭竹笋也是这样，所以我很多淡水的一些老一辈的人，他这个地方啊，这个地方这边有长茧，都长茧很厚的茧，因为他们整天在那边卷，这边长茧了，真的，我看看，嗯。所以老师你也当过公主啊？你也当过公主吗？当过公主妈妈了。对，皇太后。老师已经十后了。皇后，对对对，已经十后了。在那制高点。那刘老师帮我们讲一下桂竹笋啊，它应该跟一般竹笋可能这个营养成分差不多哈。对，它其实一般我们通常常见的就是绿竹笋嘛。对。那以热量来讲的话，桂竹笋的热量是比较低，这个是以100克来比哈，都同样重量来比。那膳食纤维是差不多的。那另外维他命 C 呢，桂竹笋会比较高一点。好，然后钙的部分呢，它也比较高一点。好，那磷的部分呢是绿竹笋比较高。所以其实像桂竹笋的话，它非常适合，就是其实桂竹笋里面我们发现它的维生素 B 群很高。B 群。所以如果你比如说平常上班比较累啊，或是说压力比较大的，其实夏天的时候你可以吃这个所谓桂竹笋的部分，那它膳食纤维又很高，又可以帮助所谓的一个排便，然后预防大肠癌的一个部分。所以其实桂竹笋它其实我们在讲它的营养价值里面，第一个它钾高，那再来特别就是说它磷以跟一般蔬菜来比的话，它也算是磷比较高。所以有一种人可能稍微特别注意一下，就是说有一些肾脏病人他需要限磷的，那这一块的话可能就不要过量。那其他的话都是好的好处，就是说它是高血压可以吃的，三高也可以吃的，那你要减重更是非常适合。